鱼香肉丝怎么吃啊？爱怎么吃怎么吃。这回怎么不保姆级教程了？这玩意儿能怎么吃？这先挑一根鸡肉，然后再挑根鱼腩片，然后再挑根辣子，有那么吃的吗？不都是一筷子一筷子搁米饭上不就吃了吗？那能怎么吃？你这不扯淡吧？这个，这能搭配嘛？搭配米饭，那肯定是搭配米饭的。那万一有人想搭配大饼呢？鱼香肉丝加大饼其实也挺邪乎的。你切这肉丝儿不太行，但是我得人捧人高。你别给我整那事儿。鱼香肉块儿，你行你切呀，都多余，你应该直接扣盘子里吃。那不就成盖饭了吗？对呀、那刚才说的不对，应该说鱼香肉丝盖饭怎么做？多余，你占俩盘子，我还得刷一个，多刷一个。我感觉这玩意儿不和上米饭，我都对不起他。其实应该是自己爱怎么吃就怎么吃，取悦的是自己。我只是分享说，我觉得那样好吃，分享给你们，你们可以尝试，不想尝试也没有关系。酸口在前，甜口在后，辣口、咸口半左右。对，这个词儿怎么跟我听着也有点耳熟。窜台了？好久没吃着米饭了，可不，我还是感觉外面鱼香肉丝太甜，我还是酸口的。每次到饭馆，我都会跟人说做酸点儿，甜的过于腻。下回你拿回家多放几天，它就酸了。那叫馊，不叫酸。一个意思。你们来天津玩，就是来天津，你说点鱼香肉丝，我为嘛出那个点菜那个不说鱼香肉丝呢？主要这鱼香肉丝它不是代表菜。你要非要点鱼香肉丝，不爱吃太咸口儿，就告诉老板做酸点儿。我感觉只要不是特别大的饭馆，都能支持特调。看，几乎没有汤，都是油汁儿，浸在米饭里。这玩意儿妥妥的糖油混合物。它能够使你快乐。对。米饭还有吗？没了，我再给你蒸点去。你不吃是吗？我不老过的，我看你就挺快乐的。你今天稀的喝嘛？不喝。那你早点为嘛要喝稀的呢？早点不一样，早点是什么叫做一日之计在于晨？早点要吃好，吃饱，吃快乐。这中午咱就对付一口就得了。这叫对付一口子。别吃那么好，你要什么稀的？鱼香肉丝和米饭，改个螃蟹都不换。其实你也挺好养活的，也不吃螃蟹，也不吃贵的。好吃不如爱吃，再贵的东西它不爱吃也没有用。有道理。你看之前给你们能买螃蟹，我吃吗？我不吃。你那是不爱吃吗？你那是懒。如果有人给包我，也勉为其难也行。这螃蟹那点小肉怎么往外抠它？人家蟹黄面那还是河蟹啊，所以蟹黄面卖的贵有道理。你功夫眼钱。可不嘛。你看我说多余吧？这是菜或米饭，而不是盖饭。有区别吗？它怎么没有区别？哪有区别？除了多刷一个盘子之外，盖饭是一个人吃的，
这是俩人吃的，因为你不吃，你不饿。你刚吃嘛了？方便面。你觉得方便面好吃还是螃蟹好吃？无所谓，有啥吃啥。你觉得方便面好吃还是鱼香肉丝好吃？无所谓，有啥吃啥。那你为什么要吃方便面呢？这不是有方便面就吃了呗。所以说你对生活的追求不一样，你可能追求你那堆破首饰，而你为什么要加个破呢？行好首饰啊，而我追求的就是我这口破饭。啊，有人他就追求鲍鱼龙虾，其实鲍鱼龙虾也不值钱，那鲍鱼本来就不值钱的玩意儿。我突然开始有点理解你了。嗯，有人爱吃也没办法。螃蟹确实贵，南方的青蟹更贵。我说是天津的一斤一个大碴子，200多一斤，那一斤一个青蟹得多少钱？慢慢。你那嘴是租来的哈？哦，在这儿。后续吧，吃那么多不就为这口酸梅汤？